右上角立即关注，更多健康内容不再错过，不定期惊喜送给你。离心寒一般在风寒感冒期间是不能吃的，它更适合风热感冒做冰糖雪梨吃。风寒感冒咳嗽可以吃梨马离心寒，味甘多脂，有降血压、清热镇凉、清热生津、润燥化痰、解酒毒等作用。但是现在如果患的是风寒感冒，还是最好不要吃梨了。很多人误以为吃生梨有止咳化痰的效果，但是越吃痰会越多，咳嗽也会越严重，这都是因为生梨性寒，而风寒感冒咳嗽需要辛温解表，所以会加重病情。但是梨子经过蒸兑后可以去除寒性，还可以适当吃梨。风寒感冒咳嗽可吃花椒蒸梨。食材：梨1个，冰糖少许，花椒6粒。做法： 1. 梨洗净，剥去皮，将顶端切开。2. 挖空，掏出梨核，放入冰糖和花椒。3. 盖上梨盖，用牙签固定，入锅蒸30分钟左右。吃梨核汤。风寒感冒咳嗽可以吃的东西：大蒜冰糖水。原料：大蒜30克，冰糖10克，水200毫升。做法：煎服，每日3次，第2天便可见效。Tips 中医认为冰糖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大蒜加冰糖会增强止咳效果，但只适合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而不适合于风热感冒引起的咳嗽。白萝卜蜂蜜材料：白萝卜、蜂蜜、麻黄、白胡椒。做法：将萝卜洗干净之后切片，然后放入干净的碗中，随后加入蜂蜜以及白胡椒还有麻黄，放入锅中蒸煮半个小时之后服用。服用之后躺到床上，发汗之后就可以了。无花果冰糖水材料：无花果、冰糖。做法：将无花果洗干净，然后加入清水以及冰糖一起放入锅中熬煮，建议每天服用1次，分为3-5天左右服用就可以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